中秋是一个思念的节日，问候一声远方的朋友，送去一份深藏已久的牵挂。朋友虽然彼此不常联系，但心里一直牵挂着，时间冲散了我们的青春和激情，却带不走往日的真情。朋友虽然我们不常见面，但彼此的情谊没有改变，偶尔一条信息一个电话就已经足够温暖彼此的心。朋友，不管你在做什么，有多忙碌，都要照顾好自己，如果疲累了，要懂得放慢脚步，注意休息，保养好身体，健康平安才是人生最大的福气。朋友，如果你感到孤独，就多想想我们这些老朋友，即使不在身边，也都一直牵挂你，惦念你，无论遇到什么事，都别忘了还有一些人在背后默默祝福你。日子越长，情谊越深，距离虽远，心有彼此，四季轮回，转眼又是一秋。祝大家中秋快乐，幸福安康。更多情感哲理美文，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